12月6号凌晨，俄罗斯南部港口城市罗斯托夫一座两层的烟花仓库起火，几千枚烟花在夜空中燃放。随着烟花燃尽，仓库已经被大火吞没。据了解，火灾是由取暖器故障造成的，过火面积约4000平方米，没有人员伤亡报告。